我压力大，工作繁忙，不得不熬夜。年龄大了嘛，又睡不着。2胎之后，2个孩子的教育问题经常火冒三丈。疫情之后，生意不好做，难受，血都堵在心脏这里了，所以叫做心塞。如何处理呢？最重要的是先疏通。刮痧器加热之后，从喉部到两乳之间这一条直线从上往下刮40下，左边3条平行线，每条40下，右边3条平行线也是同样刮痧。这一波操作下来，10分钟之内可以完成，迅速给心脏解压。